唐医生，最近有没有什么有趣的病例？给我讲一个呗。最近倒是有一个咳嗽的病例挺有趣的。刚来看吗？他看了第三次了，第三次呢，就基本上好了。那你经常治咳嗽，这有什么有趣的呀？对，这咳嗽是临床特别常见的，治好了呢也不奇怪。但是这个咳嗽的病人呢就挺有意思，病例很有意思。为什么呢？他这个咳嗽呢，一开始我第一次诊断他的时候呢，我心里我都觉得有意思，因为他的这个咳嗽啊，和以前我看的大多数咳嗽不一样。他呢就是有个特点，他只是要情绪一紧张、激动或有压力的时候呢，就马上就咳嗽。是咳了多长时间了？这个就是他特别的，而且呢，他嗓子呢老是给我指了指，特别堵得慌，咳的时间就长了，他已经咳了3年多了。他是不是新冠啊？新冠的后遗症啊？他说是3年前以后感冒了以后呢，咳嗽就一直都没好了，所以呢但是他这个就是久治不愈。那他是说他有这种嗓子堵的症状，那咱们学中医的肯定是没和气吧？那他有的医生呢，他看了医生都很多了，除了有一个医生开了，也认为是梅核气，开了半夏厚朴汤，开了以后呢，他吃了还是有一定的效果。呃，他是以为好了会好，但是吃着吃着呢又没有效了，所以呢才来到我这里看。那我当时呢，因为我们这个优势呢，咱们诊断呢，摸脉吧？对我们这个全面的诊断，所以我就会对他的全身的五脏六腑啊，都是有一个脉诊的。所以当我摸脉的时候，当我摸到心脉的时候，我就明白了，因为他这个心脉，因为我别的脉的地方都摸了都没有都有，但是呢，在心脉的这个地方呢，有明显的一个邪气在这里这我就有数了。所以你说你觉得他这个咳嗽是因为心的原因引起的？对，所以他这个这倒是挺少我见的。摸到这个以后呢，我就要跟他说了，我说你这咳嗽啊是伤心引起的。我当时呢，就是因为我已经很确定了嘛，结果我这个话一说出来以后呢，这个小姑娘的眼泪就吧噔就出来了我就把纸巾递过去了，她就跟我讲了她这咳嗽的真正的起因，她本来只是想就说个咳嗽就完这是了。来看咳嗽的吗？对，她并不跟我想讲她这个咳嗽怎么来的。他自己可能也不知道这个咳嗽是怎么来的吧？她是不知道，但是当我说她伤心的话，她知道伤心她伤心他是知道的。对她这个当时呢，就是先伤了心，有情感危机以后呢，感冒了以后好了，但是咳嗽就留下了，一直留到现在。那得有多伤心啊！哎，是啊。我倒是听到，有一种胃咳，就是胃酸反流引起的咳嗽，但是心咳，但是很没有听过。是没有听过呢，所以这个临床的医生还有我们上课，呃，老师讲这种都是很少讲到的。那西医更是了，那这不是扯吗？心脏导致咳嗽，会呢，心脏的心衰也会引起咳嗽。心衰也会引当然起咳嗽。会呢，但是他这个和心衰又不一样，他这个是跟情绪有关系，对，所以这个呢挺有特点的。就很特别。所以呢，我这个当时呢就是分析对了就是分析到点子上了。那咱们这个经典里面有没有哪儿讲心咳呀、所以这什么个肺咳啊？咳论嘛，就是咳论是在哪儿？我们《黄帝内经》里的素问篇有个专门咳论。哦，我没有看过，来找一找，找了看一眼，在这儿呢。来，我看一下，我来看看这个咳论是怎么写的。咳论的话，就是在黄帝在这儿。素问里边你看它这个咳呢，心咳之状我们看心咳之状，咳则心痛，喉中结如梗状，
肾则咽肿喉痹，这就是。哦，哎，这跟他一样，就好像喉咙里面。对，但是他也没有说他是压力大呀。对，那个在情志黄帝内经里头只讲他的这个典型的一些症状，他这个典型的症状就是这个喉中结节如梗状，就是他上来就跟我讲的，这块堵着一块东西，挺难受的嘛。对，但是呢，《黄帝内经》里边也没有提刚刚我们说的情绪上的那些症状了啊。但是我们中医呢都知道，心主神明的，所以情绪和情绪有关系的很多问题都跟心有关系。那是情绪引起咳嗽还这么厉害，缠绵了这么多年，那也是挺少见。那你这倒是挺有趣。那这种咳嗽，心咳，真是可以叫做伤心的咳嗽了。它在临床中常见吗？这个不常见啊，但是确实有的。那我这还有一个病人呢，他另外的我就想起另外一个病人跟我讲过，他也是咳了很长时间，咳了9个月，咳了9个月以后呢，他反复看西医照肺片都没有问题，直到最后一次呢，那个看医生的时候呢，他眼泪就止不住的流下来了。那他之前没有问题，医生没有给他开西医止咳药，一直开的各种的止咳药都没有效。然后呢，直到这个时候呢，西医看他流眼泪了，突然觉得这根本就是个抑郁症嘛，就给他开了抑郁的药，咳嗽才开始慢慢好起来了。所以呢，但是呢，他好的很慢，他花了六年时间，而且在中间不断的看各种心理医生，每一次都大哭一场，最终6年以后才好的。慢慢痊愈。但我们这个就不一样了。对呀，这个现在怎么样啊？我们治了3次，1个半月，就看了3次，他现在就说基本上就好了90%。他的同事都经常问，哎，你现在怎么不咳嗽了？跟你一讲话你就一激动就咳，现在你咋都不咳了？就好了，基本上就好。而且我摸他的心脉，当时摸到的那个邪气，基本上都去掉了7、8成了。哎呀，太好了。那要是有的人他不愿意吃药呢？这种病针灸能不能治疗？这个病吧，彻底要好，就得吃药。比方哪怕他伤心，你看他伤心啊，他伤心就是我们经常说是心理的病，实际上他是有物质基础的。对吧？你看他这个，我在他的心脉上真正能摸到，你能摸到邪气，就等于说他感冒病毒，因为他伤心以后呢，心脏弱了，比如感冒病毒侵到心脏上了以后呢，就产生了情绪的问题啊。咳嗽只是他的一个表现而已。关键点是伤了心了。所以呢，这个的治疗呢，彻底治好的话，还是要吃药是最好的。我觉得彻底治好，还得把那个心结放下。那个心理治疗也挺靠谱的，但是这个时间太长。他现在，你看，经过吃药以后，脉上已经摸到他那个邪走了7、8了，所以他等于是邪走了，心结也散开了。会散开吗？也散开了。那你要是扎针的话，怎么治疗呢？那扎针的话，我们《黄帝内经》里头也有讲啊。有吗？对，因为《黄帝内经》主要是讲针法很多。因为皇帝问这个岐伯说：“那这个心咳怎么治呢？”就是岐伯就说：“治脏者治其疏，治浮者治其和，浮肿者治其精。”就是我们都知道，看他这个描述就知道了，疏啊、和穴、腧穴、经穴，这个就是在说五腧穴。那说五腧穴的话，那就是心脏是属于脏。心的五腧穴呢，就是他的神门穴就是他的腧穴那像这个人呢，就是重点呢要调心所以我们选穴呢，重点是在心的心经原穴或者他的腧穴，它是一个，那就是神门穴。那你从脉上来摸的话，它是有火的，有热邪的。那我们也可以加上少府穴，就是行穴。手法就是泻火，泻火为主。当然我们也可以，你明白道理的话，你也可以选背腧穴，心的
背腧穴、心腧穴心腧也是可以的。那我们一般中医它不是认为情志病都是跟肝胆有关系吗？我们这个时候如果选穴的时候合并上选一些肝经的穴位，有没有什么治疗作用？这个是通过摸脉已经确定好了，这个就是心啊，定位主病是在心上。那如果是在摸脉的时候，你摸到肝或胆上也有这样的邪气的话，你当然也要选择相应的腧穴来治疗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，真的是挺有趣的。你以后多给我讲一些这样有趣的病例吧，好不好？哦，那是没有问题的。